据台媒报道，知情人士透露，中国台湾职业篮球联赛有不止一支球队在积极接触待业中的安东尼，且双方已经有相当深的交涉。消息人士透露，安东尼的第一选择依然是 NBA， 但他给 NBA 球队设定了一个日期，如果过了那个日期还没有 NBA 球队给他合同，那他就会加盟中国台湾联赛。中国台湾篮球名人堂协会常务理事张思敏在采访中表示，自己对安东尼加盟中国台湾联赛的期望非常高，我的想法是甜瓜一定会来，几率是很高的，我想到了三十几岁他会想追求人生的另一个价值。种种迹象表明，并没有 NBA 球队打算给安东尼合同。尽管安东尼上赛季表现出色，证明了他油箱里还有油，但安东尼毕竟38岁，年龄太大了。詹姆斯很希望湖人能把安东尼带回球队，可惜他的话没有被湖人管理层采纳。湖人不知道在搞什么，内线明明已经那么缺人了，也不愿意签回霍华德，宁愿让浓眉哥去顶五号位，甚至让詹姆斯去打中锋，也不愿意给霍华德一次机会。明明三分球命中率联盟倒数第一，也不愿意签回安东尼。湖人目前阵中没有球员三分球能和安东尼媲美的，就连湖人都不愿意给安东尼合同，其他球队就更不会给安东尼合同了。安东尼最后很有可能要接受现实，离开 NBA 加盟中国台湾联赛。安东尼下家基本敲定，霍华德有对手了，中国台湾有望上演湖人德比。霍华德已经加盟中国台湾联赛桃园云豹队，他目前已经抵达中国台湾，一路空姐陪伴，球迷们夹道欢迎，享受到球星的待遇。霍华德在 NBA 被冷落，在中国台湾则受到热捧。同样的道理，安东尼只要加盟中国台湾联赛，也会受到中国台湾球迷们的热捧。在竞争力还不如 CBA 的中国台湾联赛，霍华德有望实现降维打击。国内著名评论员马健认为，以霍华德的实力可以决定 CBA 的冠军归属，霍华德在中国台湾联赛那将是无敌的存在。不出意外，桃园云豹队将让中国台湾联赛大结局，但如果安东尼也加盟中国台湾联赛，那霍华德就有对手了。桃园云豹队已经签下霍华德，基本不可能再签约安东尼，安东尼将加盟中国台湾联赛另一支球队做霍华德的对手。霍华德和安东尼上赛季在湖人做队友，然后在中国台湾联赛成为对手，也是挺奇妙的。霍华德的优势是防守，有他守护内线，桃园云豹队的篮下将成为禁飞区。安东尼的优势是进攻，在 NBA 安东尼尚且能投出 37.5% 的三分球命中率，场均拿到13.3分，在中国台湾联赛安东尼场均40加都有可能。是霍华德的盾更厚实，还是安东尼的矛更锋利？两人的对决会非常值得大家期待。霍华德和安东尼有望在中国台湾联赛上演湖人德比，而不是在 CBA 上演湖人德比，颇为可惜。如果两人加盟 CBA 那该多好。